highway 走了嘞 ，hello， 这个 highway 嘞，不是你要干什么？这个是 highway 是往这样走吗？ 我要回家，我在找我家的路，你等。你看，你是哎，你不可以这样的嘞，不要走路了嘞，很危险，害到我们全部的人嘞，你害到全部的车的人，你懂吗？什么车等我？车等你。就是什么车等我？你会害到我们这边坐动车啊？哎，这新加坡嘞，你不要这样做东西嘞啊！电话呀。 不是你要干什么？你要干什么？这条路可以走吗？啊？可以走吗？不可以，但是我走错了，我是刚来嘛。走错，那你就走过去哦。那你让我跳下去啊？对啊。有病啊！你撞了还新加坡人accident呢？你是有神经病吧你？你才有神经病啊！走这边。那你撞死我吧！来来来，撞你！来来来，冲我来！我的这个讲话哦，对嘞。